昨天啊，关于那个美国德克萨斯州的这期节目播完之后啊，我看有些人在评论下面说啊，不太同意我这期节目的这个结论啊。其实我觉得作为一期评论节目啊，这个结论大家同不同意啊，都很正常。所以一般我的节目啊，如果播出之后大家反对啊，我也不会回应。但今天我想回应一下，是因为我觉得我昨天的节目有几点可能真没讲清楚啊。首先第一点就是有人讲，他说这个法案的背景啊，是有一个中国的退伍军人在德州买了大量的土地，然后搞那个风力发电站。这个人是发了啊，是个富豪，而且这个风力发电站离那个军事基地还挺近，所以有可能构成对美国的这个国家安全的威胁。其实这个背景我昨天当时做节目的时候我知道，但是我没讲啊。我的观点是啊，其实你基于国家安全考虑啊，对某一个特定的人群你进行限制，我觉得有道理。但是你此前不是有一个2216号法案了吗？你不允许中国的公司在一个特定的基础设施里头去投资什么之类的。但反过来，你也可以禁止在军事基地范围之外多少公里你不让这个中国人买地，我觉得也可以理解。你甚至说，你说这个退伍军人不让买，我觉得都可以理解。但是你把它扩展到啊，所有持中国护照的人不可以在德州买地，这个绝对就很难用国家安全的角度去解释了，它肯定是涉嫌歧视，这第一点。第二点，有人说王局啊，你这个拿中国护照的人在美国就是外国人，你怎么能让他争取跟美国人同等的权利呢？这就是这些人对美国法律的不了解了啊。因为美国的宪法第14条修正案所谓讲的平等保护原则，它针对的不是美国人，不是说美国的法律只保护美国人的权利，也不是只保护拥有绿卡人的权利，它是指所有的人，所有美国法律管辖范围内的人，他都拥有这种平等的被保护的权利。这个我认为是美国宪法的精髓啊，就是它从来不区分你的身份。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偷渡都要去美国呢？因为你到了美国，你即便是非法移民，说实在的，除了你不能投票以外，在其他的社会生活中，美国的法律是把你平等的对待其他所有人一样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法律地位的。这是美国法律的宪法的闪光之处啊。所以我们就是按照美国法律的这样一个标准去讨论那个法案是不是涉嫌违反这一条。可能很多中国人呢，在国内的时候都习惯了，天津人不能在北京买房，上海不能在苏州买房，就是我们已经习惯了一个所谓的被歧视、被区别对待的这么一个文化环境，所以中国人很少考虑公平性问题，他就认为这挺正常的嘛，限购嘛，对吧？所以呢，他们就不太容易从这个权利的角度去考虑问题。再你比如说第三点，就是有很多华人确实已经加入到了美国的国籍，他不是华侨了，他是这个美籍华人或者叫华裔，他们有一部分人也支持这个法案。但是啊，你要知道这个法案真正受影响的人主要是拿那个 H-1B 签证的人，还有留学生，也包括一些在美国开公司的人啊。这个人群可能在华人中间的比重也不是那么大，所以呢，那些加入美国国籍的人或者有绿卡的人呢，他觉得对他的权利没有受到限制，所以呢就无所谓。但是啊，在这我要讲啊，就是我们中国人啊，由于文化的原因，也由于我们这个社会背景啊，更多的人在公共政策讨论的时候，都愿意基于自己的利益去考虑问题，而很少是基于权利去考虑问题。这是跟我们文化背景有关。但是你去比较一下，美国也好啊，西方这些国家也好啊，它的这个社会运动风起云涌啊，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在于有许许多多的人，也包括这种社团，他们愿意基于权力的角度考虑问题，而不仅仅是基于我自己的利益是受损了还是受益的角度去考虑问题。这是我们中国文化缺失的地方，这也是我们公共政策在博弈的过程中间很难产生公平机制的这么一个问题之所在。所以啊，我今天就想讲一下国内的一个类似的新闻，也涉及到这个话题啊。就在这个昨天15号，这个武汉的大连的老百姓又上街了。这上街的理由跟咱们前几天做那个节目一样，就是武汉的这些退休工人们呢，
对前不久推出的这个医保改革方案不满。这个医保改革的方案，我们专门做了一期节目，因为他个人账户里钱少了，过去是4%，现在是变成了2.5%。虽然可以允许他在门诊进行报销，但是对于很多普通人来说，他感受到钱变少了，他就觉得自己利益受损了嘛。所以这些老年人又上街了。要我说我昨天看到那个视频的时候还有点吃惊，为什么呢？因为他们1周之前上街的时候，他们就说了2月15号要再游行一次，但是当地政府肯定都知道了，肯定千方百计去防着他们啊。这些人还能重新游行成吗？没想到人家昨天还真就游行成了，而且规模比1周之前还要大，而且北方的大连市的老百姓也上街了，跟武汉市的老百姓遥相呼应啊。我觉得有一点就是在中国，你发现了吗？最不好控制的群体就是没有单位的人，退休的人。退休的人说实在的，没人管了，所以当他自己的利益受损的时候，他可以就直接上街维护自己的权利。但是那些年轻人，那些有单位的人，可能在自己利益受损的时候也不敢这么做，是吧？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中国独特的社会一景啊，你知道吧？就是越是没有单位管的人，他们越容易站出来维护自己的权利，就是因为他们无所顾忌嘛，顾忌的少一点嘛，是吧？这是第一点啊。就在这个武汉的老百姓上街之后啊，武汉市的医保部门呢也做了一些政策微调。哪些微调呢？过去不是说你老百姓你这些人上医院开药，然后给你报销吗？但是很多人说了，我上医院开药，我还得挂号费啊。所以现在武汉市的医保部门也改了，说你买药你可以不去医院，你就到药店买，药店买药的部分也纳入到整个共计的统筹范围内。这样的话，你可以省掉这个所谓的挂号费嘛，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看到国家医保局下面有一个公众号叫我的医保，专门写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里头挺有意思的，那作者好像也有人指出他的背景怎么着，属于大旗网的啊。咱不讨论作者的背景了，这篇文章的内容挺有趣的。他讲了一个什么意思呢？就说这一次的医保改革其实利益受损最大的是年轻人，也甚至包括一部分公务员的群体但是受益最大的是老年人。为什么呢？因为医保资金统筹在一起，就意味着什么呢？这钱从健康的人群向有病的人群转移，从年轻人的群体向老年人群体转移。所以你老年人肯定是因为病比较多嘛，所以你肯定受益比较大嘛。结果呢，年轻人不但没有上街，相反就是这些老年人明明受益最大的群体反而上街去游行了。所以他最后得出一个什么结论？他说这有没有境外敌对势力煽动不好说但肯定有坏人捣乱。这个阴谋论这个凡是出了事儿就把它归结为境外敌对势力然后就归结为坏人捣乱。我觉得他们这里头就透露出一种浓浓的那种什么封建家长的味道，知道吧？我先来讲一下我对这篇文的看法我个人觉得首先是你认为你其实对某一个社会群体这个利益受获益了他们就不该出来上街来表达自己的立场这完全是错误的。为什么呢？这部分群体首先是整个退休群体整体受益没问题，但是这个群体不是铁板一块。我上次做节目就讲了，这里面也有健康的老年人，也有稍微年轻一点的老年人，60到69岁的可能病就比较少，他们可能觉得这个账户里的钱变少了，而自己看病是一个比较低频的事情，他就觉得这是一个实实在在的利益受损那么这些人的获得感和被剥夺感需要你政策决策的过程中间考虑吗？我觉得需要。否则的话，你说实在的，你认为你做出一个决策对这个群体有好处，他们不该出来表达，你太简单了。公共政策的决策过程中复杂着呢，这第一点。第二点，最重要的是，对于医保这么重大的一个怎么说呢？这个涉及到千万的人救命钱的这么一个体系，你要改革关键是在这个过程中，每一个普通人参与了吗？知道吗？透明吗？不知道
就是你们一个部门里头自己闭门造车搞了一个方案，让全国各地改就改了。你们说年轻人不敢上街，是因为你们手上可以拿着他们的各种各样的措施，他们不敢怒不敢言呢。所以在这个过程中间，普通人没有参与整个医保改革方案的决策过程，这原本是应该属于他们的权利。大家比一下台湾的健保，大家也知道这几年在改革，但那个健保改革的过程中间，要这个全社会是吧？这个讨论制定方案，然后拿到立法院去讨论，最终还要一个博弈，最后投票通过之后才可以实施。大陆呢？不知道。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很多人之所以搞医保改革被通知的时候，是因为他们的方案已经出台了，要实施了。然后你们不理解，我给你解释一下，再不理解上街我就收拾你。这就是在中国大陆现在的逻辑。普通人实际上是没有机会参与到跟他息息相关的这样一个公共事务的决策过程中间的。要知道，医保的钱是我们每个人的血汗钱呀，是我们自己的钱，不是政府的钱。那么这我们自己的钱，你这个方案如何分配，我们连发言的机会都没有，都不能参与这样的一个决策。在这个过程中间，有一部分人出来表达对自己的这个方案不满，这不是太正常不过的一件事情了吗？所以啊，这就是一个权利角度还是一个利益角度。你只看到了个利益，你说这个对你有利，但你忽视了权利。我们每个人本应该就有权自己参与到我们自己这个钱如何分配的这么一个过程中，这是特别重要的一点。第三点，你说这个账户的钱，个人账户的钱进入到统筹账户了，对你们更有利，体现了共济性。但是这里有个前提，什么前提啊？这前提就是说，这钱进入到统筹账户，你得管好，行政成本得低，不能乱用。但是在中国能做到吗？行政费用到底是多少？中国的医保我们知道吗？我们不清楚。去年医保啊，这个核酸检测一共花了多少钱？疫苗接种一共花了多少钱？知道吗？我们没看到，我只看到了一个估算数字，说这个疫苗接种啊，采购费用是1200亿，当然还有这个所谓的接种费用，咱就不知道啊。估算下来是1500亿。那核酸检测的费用是多少钱呢？就完全是一笔烂账了，根本不清楚。但是我看到了一个非常可怕的数字，就是去年一年，不是去年，是前年，中国整个医疗开支的总费用75000亿，2021年，这个数字占到 GDP 的百分比已经到了7.5%，这个数字啊已经蛮高了。要知道，台湾的整个这个医疗投入啊，在 GDP 的百分比只有6.6%，大陆已经超过了台湾了。但是我们就看到一个现象，就特别奇怪了啊。就大陆用超过台湾近乎于1%的这么一个医疗投入，哎，我们干脆不说1%了，因为这个疫情期间有一些特殊啊，我们把这个1%拿掉，我们正常年份现在也是6.7%，跟台湾的6.6%基本持平了。但是台湾的健保跟大陆的健保比起来，差别可就大了。大家都知道，我们大陆的健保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分为3到4个体系，我过去讲过，公务员的。国家机关和事业单位嘛，对不对？然后呢，城市职工的，然后呢，再是城市居民的，还有一个农村的新农合的，分为这4个体系。当然，有的地方已经把城市居民的和新农合的合并在一起去了，那也还有3个体系。这3个体系中，公务员这个体系中间只有4000万人左右，而城市职工这一部分加起来呢，有3.6亿，也就是说。这前2个保障水平较高的医保体系加起来只有4亿多人，这还有将近10亿人就在那一个非常低水平的保障体系下，它不平等啊，它不公平啊，对不对？但是台湾的健保就是一个方案，所有人上至这个台湾的总统，下至贩夫走卒，你报销方案比例都是一样的。我在日本，我加入了日本的医疗体系，也是如此啊，就是你看病的时候，个人负担比例30%，其他的医保体系给你支付70%，所有的保障体系，不管你是国民保险还是厚生年金，全都是一样啊。首相看病也是这样的一个支付水平啊，但在中国可不一样了。公务员的那个保障体系的保障水平，它除了正常的保障以外，还有一个补充保险，它可以最后个人支付4%，那医疗保障体系支付96%，
但你跟新农合的比起来，那些农民呢，差得太远了吧？这是第一点，它不公平。第二点，无论日本的还是台湾的，都是一个人交保险，全家受益。比如说我如果要是交保险的话，那我太太、我的孩子、我的父母，只要跟我在一起住的，他们没有保险费的，就通通都享受跟我同样的保障水平。这个呢，也是全世界大多数国家实行医疗保障体系的一个基本原则，就是以家庭为单位，你一个人交保险，全家受益。但大陆呢，你是职工的保险，你就只有你自己受益，你的孩子看病你还得花钱，你的父母看病也得花钱，你的配偶如果是没有工作也得花钱，不公平啊，对不对？没有体现保障水平啊，保障水平还要体现在我有收入的向没有收入的倾斜了，共济嘛。但是呢，没有啊。所以啊，我个人的观察啊，就中国大陆现在用跟台湾相同的 GDP 投入的百分比，但是做出来的这个所谓的医保体系啊，却跟台湾相比，那差得太远了。无论是保障水平，还是公平程度，那么为什么会造成这种现状啊？我个人觉得有这么几个原因。那首先就有一点，我们要客观的讲，大陆的 GDP 水平跟台湾比起来有差别、有差距，这一点毋需怨言啊，就是可能还差个2-3倍。所以呢，你不能用简单的 GDP 的投入百分比来比较双方的绝对水平，这一点我们还要说清楚啊。第二点，更重要的是，我们的统筹基金这一部分的钱真的都用到正地方了吗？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可能根本没有用到正地方。我给大家讲一个例子，去年武汉市同济医院啊，在国家医保局的一次飞行检查过程中，一次飞行检查发现这个医院的医保费用使用过程中就有9000多万不合规，其中它里头重灾区是它的骨科，这骨科就是犯罪。怎么犯罪呢？就是他明明给这个患者装的是国产的这个骨科的耗材啊，比如说螺钉啊、这个钢板呐，但是呢，处方上写的全是进口的，然后用这个处方呢去到医保局去拿钱，然后跟患者结算的时候呢，结算的也是这个进口的钱，最后呢，他实际支付的成本是国产的，这就是集体骗保。因为这件事情啊，必须是医院集体犯罪才做得到，因为你跟医保局结算，你包括跟厂家进货在医院体系内流转，一个医生做不到啊，而且那骨科是集体作案的。最后这件事情怎么处理的？就是罚钱了事儿啊，没有一个人抓起来，这是犯罪啊！这还是公立医院呢，武汉市同济医院赫赫有名啊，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全国各地公立医院骗保的有多少？就是这个钱你没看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们的药费里，你到医院看病开药啊，一般来说的一长串，我告诉你，前2种一般有用，后3、4种基本都没用。那后3、4种一般都是什么呢？就是中药、中成药、中药注射液。光中药注射液啊，一年医保采购的钱加起来差不多1000亿人民币。要知道啊，我们整个这个医保的统筹基金一年才11000亿左右，光一个中药注射液就干掉1000亿，还不算我们的大量的中成药啊。那你想想，那中成药说实在的，在药费上，在那个叫医疗界把它叫辅助用药。所谓辅助用药是什么意思啊？就是不用也可以，但用的目的是什么呢？用的目的就是从这个患者手上拿钱，你们把钱给我交了，但是我也不能直接从你兜里去掏，怎么办？我就给你搞个中药。这中药呢，反正吃不死人，但是也是没什么效果，但是你给我钱就行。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你就可以看到了吗？就中国的医保统筹基金，要说管的并不好，并没有充分体现出来所谓的共济性。更多的这个钱进了这个统筹基金之后，都被他们给特定的利益集团给挥霍了，给占有了。且不说这个体系中间还有那些特权医疗，就我说的那些国家领导人的那医疗啊，公务员系统里头那些人，到一定程度的干部病房啊，这个咱们专门做过节目，咱们这里就不详讲了啊。所以你就看到了吗？中国之所以现在这么高的医疗投入了，仍然没有建立起来一个公平的医保体系，仍然没有建立起来一个水平较高的一个保障体系，什么原因呢？本质原因就在于这些所有的被保人
他们在这个整个医保的体系建立过程中，他们没有发言权，没有自己可以参与博弈的权利，全都是这个所谓的国家体系中间他闭门造车，自己说了算，老百姓只能听着，听之由之。所以就说回到我们今天武汉的老百姓上街游行这事情啊，表面上看他们其实看起来不太理性，明明他们是一个受益最大的群体，为什么他们上街还要闹？真实的原因就在于我们每一个被医保的人，每一个医疗保障体系啊，自己掏钱养活我们自己的人，当我们自己的钱怎么分配、怎么花、怎么构建这个体系，我们毫无发言权。是你的钱，是我们自己的钱。这是要不得，真的是要不得。强行的嘎。不然到多了3个人，那个今天那个同不同意啊？你这是两方面的那个啥，是我们自己交的钱。商量都不商量的，投了你看这么多5月1号开始。3回他都没有跟你商量，他就扣你3万多。我们几个国钱有时候你都没有发生。我舍不得看这个熊子攒了。我觉得这些老百姓上街闹有道理，应该支持。为什么？因为他不仅仅是在争取自己的利益，更多的他应该表达的是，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在医保这个体系构建过程中间拥有知情权和决策权。只有那样，最终才能保证中国建立起来一个覆盖水平较高的这一个公平的医保体系。